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Sony 数位教室线上频道。今天要来跟你们分享的是，噔噔，最新的 Bravia 7。接下来内容呢会分成几个部分来跟你们介绍。首先是 Bravia 7的外观，以及它的画质表现、音效配置，以及一些其他的功能介绍哦。那如果你们想要快速找寻的话，在下方时间轴都可以找到哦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Bravia 7采用无缝边框设计，展现日系美学的极致工艺。接着说到连接部，有2组 USB 孔、光纤，还有4组 HDMI， 其中HDMI 3跟 HDMI 4有支援 4K 120更新率，其中呢 HDMI 3有支援 eARC， 可以连接音响系统哦。底座部分有4段式可调整底座，可以依照个人需求来调整底座。如果需要搭配 soundbar， 还可以调高底座，非常实用哦。Bravia 7分别有55、65、75以及85 4种尺寸可以选择。那我们今天现场看到的呢是65寸哦。挑选显示器的尺寸呢，距离很重要。那我们现在来量量看，从 Bravia 7一直到沙发的距离是多少哦？那拉这边量出来大概是220公分。从我看出去的视角呢，大概是这么大，对我来说是非常刚好的。因为像我们这边是一个比较温馨的尺寸，那所以呢，对我们来说65寸是带来了很舒服的观影体验哦。给大家一个官方建议的观看距离参考，大约呢是显示器尺寸的2倍。不过因为大家观影习惯的不一样，以及需求也是不一样的，所以呢，挑选到自己觉得舒适的尺寸是最重要的哦。了解完外观之后，再来就是最重要的画质的部分。来考考你们，你们知道影响着面板表现力的关键3要素是什么吗？答案呢是亮度、色域以及对比度。你们答对了吗？接下来要来分享几个 Bravia 7非常厉害的重点啦。Bravia 7呢，它搭载的是 Mini LED， 所以呢，它的分区控光数比起一般的 LED 来得更多。XR 极致精准背光控制技术 ，Mini LED 分区控光数比起前一代有8倍数的提升，控光范围更小、更精准，让背光和影像几乎是一致的。这样的控光技术真的可以说是神乎其技了。这一次 Bravia 7也搭载了 XR 处理器，除了能做到精准控光之外， Bravia 拥有10年以上的 AI 辨识技术，能够及时确立画面中的主体跟重点。今年再升级，全新场景辨识演算法能够精准辨识物件，并优化影像品质，让画质更清晰、更立体，色彩更自然生动。Bravia 7的 XR 降噪锐化技术，轻松就能够把解析度提升到 4K 等级，还能消除杂讯，减少模糊，让画面干净又清晰。还有针对 Netflix、Sony Pictures Core 和 Prime Video 提供专属的校正模式，让你不论是看电影还是体育赛事，都可以享受到跟电影工作室一样专业的画质设定。总而言之，言而总之 ，Bravia 7它简单来说就是优于过去 LED 的画质。让我们一起来看看音效配备的部分吧。在 Bravia 7上面呢，总共配置了2个全音域扬声器，2个高音扬声器。Bravia 7的多音域环绕声场技术是透过2侧的高音定位扬声器，让高音更清晰，同时让声音跟随影像移动，感受更真实的立体声。当然，如果能搭配 Sony soundbar， 那就更棒了。透过独家的中置声场同步功能，能够让 Bravia 7一起发声，造就完美的影音合一体验。这一次还搭配了升级版的 Voice Zone 3，可以分析音源，独立强化人声，让语音更清晰，不会因为环境太过嘈杂而听不清楚对话内容。如果想要听看看声音效果的朋友，可以点击下方的链接哦。凡是购买 Bravia 7，就能够在内建的 Sony Pictures Core 上面有12个月免费观看最新以及经典的卖座电影哦。
还有 IMAX 专区，在家就能体验到 IMAX Enhanced 的震撼影音。现在电费越来越贵，省电也是非常重要的事情。节能仪表板 2.0 功能可以看到目前使用的电量瓦数和节能报告。Bravia 7的遥控器采再生材质制造，而且呢，它手感非常的好哦。你可以看一下，它上面还有这样一点一点的，很像星空的样子哦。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 Bravia 7的介绍啦。Bravia 就是音质、画质最好的选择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或是想要看更多其他系列介绍的话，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哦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Bravia 7上面呢，总共配置了2个高音域扬声器，两个什么高音？哦，2个全音扬声器。